好，继续带您来看到海巡署东部分署第一二案巡队，为了要感谢以及鼓励民众协助推动海巡的各项工作以及案件，那么队长呢黄德南分别前往了花莲渔港安检所以及石梯渔港安检所来致赠感谢状以及礼品。经过海巡署获选花莲地区111年度民众协助推动海巡工作优良模范之渔民，分别为花莲渔港船长陈贤春以及石梯渔港船长张家伟，两人长期无私奉献一己之力，协助第一二岸巡队处置救难救灾救生案件、防台维护等工作，展现海巡以及渔民一家人同心之情。为了感谢渔民热心及善举，队长黄德南亲访致谢，并颁赠奖状及礼品，希望未来能够持续延续和渔民合作的精神。本队为感谢花莲渔港陈贤春船长于去年110年12月5日拖拉进水船筏，成功协助该船免于沉没之憾事，及石梯渔港张家伟船长无偿协助石梯渔港安检所救生艇上下架执行救援及各项任务，特于今日由本队队长黄德南前往花莲渔港及石梯渔港致赠赠品及感谢状，感谢渔民的热心及善举，并表达单位对七等之肯定及重视，希望未来能够持续与渔民发挥合作之精神，为落实在地经营与民合作及亲民爱民之目标，未来本队将持续落实各项海巡勤务及为民服务之工作，另在此宣导若遇上海上及岸际有发现可疑目标及紧急状况可利用行动电话及私话拨打海巡118专线，海巡署将立即派员前往协助处理。第一二岸巡队表示，为了落实与民合作、扎根在地经营与亲民爱民为之目标，未来将会持续落实各项海巡任务以及为民服务的工作。另外也特别宣导，如果在海上或岸际有发现可疑以及紧急状况，随时都可以利用行动电话或视话拨打海巡署118的服务专线，海巡署也将会立即派员协助处理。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